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今天的大千世界。在圣诞假期来临之前，以色列旅游局提前邀请圣诞老公公在死海中立起圣诞树，开心享受漂浮乐趣。圣诞老公公也送出祝福，希望全世界的人们能够平安度过疫情。挺着大肚子，圣诞老公公浮在海面上，怎么也不会沉。这位圣诞老人为死海送来一棵圣诞树，他划着船来到离海岸数百公尺的蘑菇状岩层上，将装饰好的圣诞树立起来，然后跳进海中遨游，享受不费力就能漂浮的乐趣。圣诞老公公在一个由岩结晶构成的岛上玩得好开心，他朝镜头挥手，并送出招牌笑声。Merry Christmas from the Dead Sea. I wish you health and safety with this crazy situation what we passed in COVID-19. Come here to the Dead Sea and have a safe and relaxed time. Ho, ho, ho.在圣诞假期来临之前，以色列旅游部提前找来圣诞老公公造访死海，为节日增添欢乐气氛。死海是基督教起源地，景色优美，周遭的古城遗迹也相当丰富。不过死海是地球上裸露陆地的最低点，高盐度使动植物无法生存，因此圣诞老公公回岸时得将圣诞树一并带回。